中国大陆从三月底爆出 H7N9 禽流感以来，除了每天确诊案例不断增加，也凸显两岸三地极为不同的防疫体系以及民众的警觉程度。目前甚至还传出，由于昂贵的医疗费用，中国民众即使染病也不愿意就医。接下来的新闻，我们独家采访到大陆台商，带您一起深入了解台湾与中国大陆目前在医疗与防疫体系上究竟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针对正在中国流传的 H7N9 禽流感，当地民众说，官方公布疫情应该要更透明，至于如何自我防护，民众显得无感。好像没有那一种所谓的特别的一种恐慌，但是大家都知道不要吃鸡肉，也希望政府能够公开透明的透露这些信息，及时告诉我们。而上海、苏州的台商观察当地，也不觉得民众对 H7N9 禽流感恐慌，同时戴口罩的人也不多。整个上海，你很少看到有人戴口罩。除非是感冒的人会戴口罩，其他人都几乎没有这方面。尽量不要出去活动吧，我们都比较少出去活动。不过中国民众还担心，一旦感染 H7N9， 昂贵的医疗费用会让更多人不敢去看病。台商也透露，比较倾向在台湾就医。因为如果你不全额帮助，有些人他就舍不得去看病，舍不得看病，有可能就传染给更多的人。这边都是一看到你是外籍的，那是比当地的人贵十倍。台湾已经出现从中国移入的 H7N9 病例，目前因为 H7N9 是台湾法定传染病，因此不论是哪一国的人，一旦在台湾发现感染 H7N9， 所有的隔离与医疗费用将会由政府买单。新唐人亚太电视综合报道。